今天呢是这个 US election， 所以今天那个金就跌很多。OK， 金周末会跌的原因 ，from 一个 fundamental perspective， 是因为 Trump 变 president， 人家就是相信说 Trump 变 president， 美金变强。OK， 所以当美金变强的时候呢，金就会跌。所以因为美金跟金是有 related 的 ，OK， 那个是 another history。But anyways， 所以那么今天呢，我的 vlog 我就跟大家分享，就是一些基本的这一个 technical analysis。兄弟这边看哦，真的是很 short 哦。为什么我讲 short 呢？如果你 look 下从刚才 look 到现在的话，就很 short 了 ，OK。所以我的 entry 刚才是差不多从这边 all the way 下到来。这个是差不多4000点，差不多如果是录到现在，刚才不要卡的话，活到现在是可以差不多是一个$800，8432，哇，今晚可以赚3000多块 ，OK， 爽是真的是蛮爽的 ，But nonetheless， 因为你知道吗？你看到了你才讲这么多，很多东西都是爽啊，所以有确定就是这样子。那么我已经看开这一个，想要把全部拿得完了。当然你问我说，会有可能能够拿到完吗？其实是能够的，看你的 experience 那些咯。可是我现在呢，我是比较喜欢就是拿了跑，拿了跑这样子 ，OK？ 为什么呢？因为长期的话，我是觉得比较没有压力，因为毕竟我现在不是做这个 full time。如果我这个是拿来做 full time 的话 ，it's OK， 我的 setup 现在不会长得这个样子 ，OK？ 如果我现在做 full time 的话，我的 setup 不会长这个样子。那么我什么时候做 full time 的时候，就是在2020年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有几个月我是做 full time 的，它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就是因为那时候 MCO， 所以那时候 MCO 的时候我多么的开心，因为我就是坐在电脑面前什么都不做，就是 full time 做 trading。 那么你问我会喜欢吗？其实full time 来做 trading 的话，我并不是很喜欢的 ，OK， 除非 OK， 除非我的 account 西北林大 ，OK， 那个我可能会很喜欢，可是我不曾试过，我不能够讲啦。But then when 我 talk about trading 的 experience 的话，为什么我会讲不喜欢的原因，就是因为你要 deal with a lot of emotional 的这个。Anyways， 我觉得我把 camera 转过来。我们刚刚是说，因为如果你做这个 full time 的话，你要 deal with 很多的这个 emotional 的这个 damage。OK， 赢钱你是很爽，可是输钱的时候不是一点都不爽。OK， 所以 the whole idea 就是在这一个 industry 哦，你 have to deal with 你的 emotion。所以如果你问我的话，怎么样 deal with 这个 emotion， 就是我是觉得啦 ，OK。你要去接受说 emotional 就是 part of 那个 game， 然后就是看你怎么样子去平衡它，就是说你能够怎么样子去 take advantage of it 就 take advantage of it。 因为 over the years 我 realize that 有很多不一样不一样的 trader， 有一些他们哪一点点他们都跑 ，OK， 就是哪一点点没有整条这样子，他哪一点点都跑，然后你想说啊，他哪一点点这样也可以啊，哇，可是你去看他户口，不是他哪一点点的呀，50千、70千 ，OK， 这些人是西北挂的啦 ，OK， 就是 like。真的是有本钱的啦，所以他们在不一样的这个 account size 的时候，他们 trade 不一样。那么当然我们讲说，哇，这样的话你不会去这样，哇，那样，哇，这边这样子录到完，你不是很像变百万富翁这样？讲是很容易讲啦，你讲了你去做咯，我不知道我有没有那么厉害啦，所以我会比较 prefer 有一定的一个 stability， OK， 就是说。From business side 是 stability， 这边哦完全就是像 for 一个 hobby purpose 跟就是 pocket money extra money 啦 ，OK， 我不会想要用这个来过生活啦，因为太 stress 了 ，OK， 你懂了你就懂了，我也不用跟你解释这样多。总之我就是讲说，如果你是要做 full time 的话，很 stress，OK，、okay? 我试过。不好玩 ，OK。如果你能够的话 ，good for you。那么我自己的话，我找到我的 balance 就是 ，I rather take this as 一个 part time， 因为我要 occupy 我的 time with something else。然后 at the same time， 我是 prefer stability 的，就是 business 那一方面让我过生活 stable， trading 那一方面 pocket money 就好了，就是 extra money， 不看的钱，就是你不会去想到它的钱 ，OK。有就有，没有就没有，不用紧，少了你也不用紧 ，OK。
多你不多，少你不少 ，OK， 不影响到我的任何的生活费，不会影响到我任何的东西。如果有的话，可能去买一点 toy， 还是像来自己 shop 生意，自己开心，自己好玩这样子。可是如果用它来过生活费的话，我是没有兴趣。可是不是代表人家做不到，可是有一些人是拿来 full time 做，他们能够，他们厉害咯，我没有那么厉害，我只是把它拿来做 part time 罢了。他现在还是一直录着下，所以还会下到多远啊？真的是 depending 啊，因为今天是一个 special 的 day， 是不是每一天都这样？其实不是啦哦。如果你这样子看的话哦，你看不是每一天都这样子的，就是这一天 very special， OK？ 这边这样子，这一个是这个是31号，这个是 last day， 这是星期四来的 ，OK？ 这是 end of the month， OK？ end of the month 他给你一个 drop， OK？ But then after that 1号、2号、3号。是吗？不是一号了，这边是什么？一号、二号、三号。哎，没有 ，sorry。为什么没有二号、三号？是因为二号、三号是拜六礼拜 ，OK。所以这边是一号、四号、五号、六号 ，OK。今天是六号 ，OK。所以我们怎么样知道它下呢？除了我们讲说 Donald Trump 变美国之外，然后那个美金变强 ，OK。其实那个是 fundamental analysis。fundamental analysis 的意思就是。它是比较 from 一个 news 的 perspective， OK， 就是它是一个新闻来的啦，就是哇 world event 怎么样影响，所以他们这么会这样子的原因，就是因为他们相信说 Trump 变了 president 过后，美金会变强， OK， USD 会变强，所以 gold 就 drop 咯。为什么 gold 会 drop 呢？因为这个 chart 是 XAU USD， 看得到吗？ OK。因为这个 chart 是 XAU USD， OK， 因为这个 chart 是 XAU USD， 所以当美金变强的时候，金就会跌的意思， alright， 所以你看还是一直在跌啊，所以如果它这边或者下方，你先流口水啦， OK， but 我没有在 chat 里面了。那么你问我看到会心痛吗？我跟你讲，以前很心痛，现在我就算了啦。那么你讲说为什么你不心痛呢？这个我们改天才来讲 ，OK？ 为什么我讲不心痛的原因，是因为啊，你看那个chat每天都在跑，你看到吗？那个chat每天都在这边跑动，哇，这边上，这边上，这边下，这边下，这边上，这边上，这边下，这边下。所以我是讲哦，以前呢、啊、真的很心痛的，我没有骗你了 ，OK？ 以前的话我真的是会搞阴谋的，就在说，哎呀，早知道，哎呦，很多阴谋的。可是我要问你的东西是，如果你现在去心痛这个东西的话，不是？那么你这些东西不是行通到完哦，你看这些全部，那么你倒不如这些全部去行通到完。可是你是不是拿得完全部？你拿不完全部 ，OK？ 所以当你拿不到完全部的时候，你去行动这些东西啊，它就是一个就是一个贪心的这个因素。怎么样子讲呢 ？OK， 我 transfer 成一个圈狗的一个角度，就是很像那种感觉啊，全世界的狗要给我圈这样，因为你看到哇，这个是狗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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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是它没有给你圈到，它给别人圈到了，你觉得很可惜，你想要圈完全世界的，不能吗？如果你是卖干捞面的嘞，你想要全部人吃你的干捞面，你讲哇，这个有人又去吃干捞面，这个人又去吃干捞面，这个人又去吃干捞面，可是他去吃别间的，不是来吃我的。那么你不是 emo 咯，因为这个 market 它就是给你这样的一个 data 嘛，他讲说他一直在下嘛，可是你讲你没有拿嘛，那么你拿得完的话不是好了，你拿不完的话你能怎么样？看开咯 ，OK？ 所以 OK back to 我们刚刚讲哦，我想要去拿我的 mouse 下先，因为我现在没有 mouse， 用这个 trackpad 有点辛苦。Alright， 所以我会尽我能力跟大家解释一下啦 ，simple 的 ，OK？ 所以你看啊，这一边不是是 all time high 这边 ，OK？ 我放一个 highlight 给你们看。OK， 这一个哦，这边哦，你看到有这个啊，这个是一个 highlight 给你看的。OK， 这边哦是 all time high， all time high 的意思就是金曾经上过最高的地方就是这边哦。OK， 你不相信的话，我给你看 monthly chart。OK， 看到这 monthly chart 吗？这个是 monthly chart 哦，这个就是一支 candle， 不是是一个月。所以今年整年那个高都是在录这上，所以是很领送的一个东西啦啊！如果你有拿的话，你就送咯；你没有拿的话，你就怎么样？你没有拿的话，就不关你的事咯 ，OK？ But anyways， 我们 go back to 刚刚的那个，我们讲说 ，OK， 现在这个这边是 all time high， 跟我们讲的这个东西 ，OK？ 所以这个是 all time high， 这个是在这个星期三，没有错的话，这个是在星期三对吗？对，这是在星期三，所以星期四啊 ，price 这边 ，boom， 它这边下完了过后，它进入一个 ranging，
什么是 ranging 呢？ ranging 就是它一直上一直下，一直上一直下这样，就是它没有动，那就是这样子，这个就是叫做 ranging。它一直下又上又下又上又下又上又下又上，给这个叫做 ranging。那么如果这边这样子录上去的时候，不是这边我们就叫做一个 trend 哦 ，OK， 这个就叫做一个 trend 哦。那么 over the past few months， 你可以看到是一个 super uptrend 哦。为什么呢？因为你从这边 lock 哦。所以我跟你讲，你不用感觉到你心痛 ，OK， 你不用感觉到心痛，因为我讲周末你不用感觉到心痛，就是因为你心痛那个的话，那么你这个你不是心痛也是，啊，等下你这个也不是在心痛的意思。啊，因为这边都一直在动嘛，所以我要给你看到，就是这个是 ranging， OK， 然后这边就 trending， 然后这边又 ranging， 然后这边又 trend 一个小小个，然后它就这边 boom change direction， change direction 了过后，它又这边在 ranging， 然后到今天 election， 它又 boom， 它又下， OK， 这个说法应该看得懂吧？ OK， 那么我刚刚就讲到了嘛。Fundamental analysis 不是，他是跟你讲什么 ？Fundamental analysis 他是跟你讲，因为这个 election，OK，、okay, 美金变强，因为人家相信 Trump。可是 technical analysis 我们会怎么样看呢？所以首先我们第一个东西我们会做的东西就是，我们通常啊会 identify 这个 range 出来 ，OK。所以如果当我 identify 这个 range 出来的时候，不是你会看得到哦，这个就是这边的这个 range， 看到吗？就是如果你在还没有看到这个 election 的这个消息出现之前，不是你是看到那个 price 哦，是 range in between 这边的，就是这边下完了过后，它从这边下来又上到这边，上到这边它又下这边，然后你看它都一直在这个蓝格子里面，有没有看到？所以哦，我今天哦，我就是跟我这个 friend 讲，我讲，因为他跟我讲说他有拿 trade， 我就跟他讲我没有拿 trade， 问我有昨天有没有拿 trade， 我讲我昨天没有拿 trade， 为什么呢？因为我讲 ranging， 所以我没有 trade。然后我讲我等 election 过后，那么等 election 过后就是说只要这个 price 哦，它 look 出这个 range 的外面，它就会有一个 direction。 那么很明显哦，刚才发生什么事情，就是你看那个 price 就 look 出这个就 look 出这个蓝格子了吗？所以 anytime from 这边哦，你的 entry 的话是 up to 你啦，我今天就不讲 entry 啦，可是我就讲 direction。那么我们就讲 direction 的话，那么它就是下咯，因为你看啊，这个 candle 啊，在全部的这些 indicators 的下面，它也是一个下的一个 signal。然后再来就是，如果它要继续上的话，它要 break 这个 all time high 吗？可是它没有 break 吗？所以在这边 ranging 的这个情况下， either 是它就是这样子 bounce off， 然后顺着上，可是或者要不然的话，就是这样子顺着下。所以接下来哦 ，entry 那一边就是说，哦，有一些人如果还在这边进的话，他一进了，他这样录上去，他一摸一摸，他 cut 掉，他又再下给。这个这些是很细的东西的，我们不要讲这些东西。可是你去讲这些东西的话，那么你又不讲说有一些人在这边进，这边就是录着下，啊，有一些人在这边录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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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这些东西是 up to 你怎么样子去发挥。可是他的 market 的这个 analysis 是这样子去做。所以呢，我今天我就用这一个 vlog， 我就用这一个 message， 我只是讲，我就用这一个解释啊，来带过我今天的 vlog。因为我今天早上忙了整天，我都没有机会拍 video， 所以今天这个就是我的这一个 vlog 了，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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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